玉斌，玉斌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什么情况？你在我身边好不好？只要你在，我可能还撑得下去。不是一直在你身边吗？我说的不是工作上的，我是真的喜欢你，我不想离开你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真的换了工作，我搬家了，我们两个之间可能什么都没有了。我们还有友谊啊。不需要你的友谊，我不要你当我的朋友。七月，我能做的也只有这些了。你就没有一点点的喜欢我？对不起，七月，这真的不合适。我想我们以后真的不能再像以前那样走那么近了。如果一直这样的话，你永远都走不出来。你要跟我保持距离，这样对我们都好。你以前从来不会这么说，你是不是喜欢上别人了？你喜欢上苏静了？跟别人没关系，我现在在说的是我们俩的关系。我知道，我就知道。我就知道你们两个有问题。你喜欢他，你为什么不承认？方玉斌，够了！我是喜欢他，满意了吗？也许早应该看透。你说的是给你所有的温柔真话？真话。真的喜欢他，喜欢。方玉斌，你忘了吗？我们两个从小一起长大，一起上学，一起来上海，一起找工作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没有喜欢过我吗？哪怕一点点。七月，你现在在这种情况，我是真的不想跟你说这些的。但是我对你的感情，只是兄妹情。其实我也很难过，我们俩从小一起长大，一起生活了那么多年。只能怪我们没有缘分。苏静就有吗？啊！我喜欢了你十年，他才认识你多久？他凭什么？我可能跟他也没可能，但是我会往前走，也请你往前走，我们各自寻找各自的幸福。之前一直以为你失恋了，到今天我才真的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失恋，什么是痛。玉斌，你知道吗？就像拿着一把刀插在我心里。
能在这里给我一个拥抱。先这样 ，Steven， 你怎么来了？看看，什么东西啊？怎么样？照片拍的还算清楚吧？没想到你这么不信任你老婆，不过这些照片还是不要留着的好，免得将来翻出来都是证据。你没有什么要跟我解释的吗？解释什么呢？无非照片就是亲密一点，但是离你想象的恐怕也未必见得。苏晓，你就这么相信那个方玉斌吗？他是我选的，我不信任他，我怎么让他跟你一起工作？即使现在你再问我一遍，我也告诉你，他们什么关系都没有。你到底是真的不相信，还是你在蒙我呀？我相信他，也相信我自己。他第一次跟楚曼单独见面就引火上身，那这个人得有多蠢？再说方玉斌是不是那样的人？还有啊，一个人会不会搞男女关系，我看一眼就知道，要不然不是白混这么多年了。可以呀，苏晓，啊，苏晓。一般人看到这种情况都会受不了，没想到你这么的镇定，真超出我的想象。但是，这只是上半场，下半场的事情你想听吗？下半场就是，他们说了一晚上话，什么都没有做。所以你来这儿跟我开这个玩笑，到底想说什么呢？我想说的是，在这里边，我能得到什么？这边呢，现在我们公司做一些东西，然后这边呢，就是我们公司最近做的一些高科技的脚手架，铝合金的，很轻，就是没有任何零散部件。这边是一根长，这边是一根长，这个实案。而且最高差能达到26米。方总这边等，我们这边还有一些工程，而且这边还有一些我们的一个分拣。对，你先去忙。那行，好，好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找你啊。我来这儿干嘛？啊，我来看一个并不是太高级的脚手架。我警告你啊，不要让我做这个项目。你看我的行李。哟，多接地气啊！这样对你有好处。这种地方可不会给你铺红地毯走的，赔我鞋！我凭什么要赔啊？啊，别废话了，说什么事儿？跟我走吧，上车。干嘛？楚曼的行李。我们这是去哪儿？反正不会把你给卖了。你这话从别人嘴里说出来我还相信，但是从你嘴巴里说出来，从我嘴里说出来怎么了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装睡啊！别摸我！谁摸你了？到了。哎，我发现啊，你每次谈事儿都喜欢把我带到这种鸟不拉屎的地方。什么叫鸟不拉屎啊？这叫远离尘嚣。多读点书对你有好处的。你不会真带我来看书的吧？不然呢？请吧，方总监。
这本小说你知道吗？当然看过，很有名的一本网络小说。版权我已经买下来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难道想用楚曼弄这个大 IP？ 微微热点这种事情你不会追呢？我对热点没兴趣，只是恰巧这本小说女主角适合楚曼，恰巧这本小说又有点名气。干我们这行讲究的是天时地利人和，我不追求热点，但是不会错过真正好的机会。有个地方我没弄明白。您说。一本小说而已，你快递给我就行了，何必把我拉到这儿？我需要你马上看完，马上给我答复。你最近太热衷于那些垃圾项目，我真的不想把你从各个工地里面抓出来。我需要你跟我一起全力以赴把楚曼磕下来。楚曼她不是拒绝我们，她现在在跟画手账谈条件，我们着急也没有用啊。难道你就不觉得她在拖延我们？你不认为她有一点点拿画手账当幌子的意思？你什么意思呢？她不相信我们，这我可以理解，因为我们给他的都是空中阁楼、口头承诺，所以我们必须得有一个切实的项目砸到他的面前，一击即中，否则我们的时间成本会大大增加。没想到你叫我来真的是谈工作的。对啊，这是我们的第一次合作，我很重视的。是不是突然觉得以前都错怪我了？说实话，你好起来的时候，我觉得你能赢得全世界。看来这里风水不错啊，我都得到你的夸奖了。哎，现在时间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这本小说呢，我会看完尽快告诉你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哎，喂，苏西，你干嘛？关起门来看书，效率才会更高。我说的一点都没错。你专横霸道，一点不考虑别人的感受。你对我的评价相当准确。喂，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陈然，你查一下华守胜最近在哪儿？他已经连着一个礼拜都手机关机了。喂，你这是在关押犯人？你又是谁？你以为我是谁啊？这肚子怎么又饿了？逃跑的人会有什么好下场？你是怎么知道我从那儿出来的？这是我出给你的思考题。身为出题的人，我当然知道了。哦，你玩我？对呀。哎呀，我发现你这个人啊，心理变态，还有性格缺陷。还有呢？我骂你，你还挺高兴的。我
不觉得你是在骂我啊。不跟你说了，我先走。让我去个地方。我发现总是被你牵着鼻子走，这样不好。偶尔被人牵着鼻子走，那叫幸福。我跟爸爸很喜欢来这儿，一待就是大半天。干嘛？是觉得我没有个女孩子的样子？说实话，其实我不知道你跟你父亲私下是怎么相处的。对不起，我是不是说错什么了？就是想到一些小时候的事情。我妈不喜欢晒太阳，我就跟爸爸一起来这儿。我爸说这儿很安静，适合想一些东西。其实我每次见到这种湖，我都觉得湖底下别有洞天。你《笑傲江湖》看多了吧？觉得这湖里还有武功秘籍啊？对啊，什么七星大法、降龙十八掌。我爸喜欢站在这个阳光下面，说在这儿拍照是最好看的。真的好美。你夸我啊，谢谢。其实美好的地方也容易有伤感的回忆。我妈去世之后，我再也没来过这儿。对不起啊。我跟我爸关系不好，是公开的秘密。感情会变坏，那说明有感情。如果没有感情的话，都没有变坏的可能性啊。那我们之间是关系变好了，还是变坏了？被撤职之后，你让我证实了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啊？哎，excuse me。你接着说。啊，我说什么了？我也忘了，我想想啊。哦，你让我意识到我们之间。刚才说到哪了？你接着说。我又忘了。你说，意识到我们之间。哦。我意识到我们之间有无法弥合。天气挺冷的，我们走吧。说实话，这是我第一次明目张胆的被人勾引。那你上钩了吗？到最后什么样，谁也不知道呢。走，瞧。哎，那个，楚曼是不是也是这样对你的？什么意思？我就是想问那天见到你的时候有没有拉你的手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我就说他勾引你，你心动了吗？所以你刚才亲我是在试探我。如果他不是你的客户，如果他没有结婚的话，刚才那幕会不会发生？素静，我是一个有原则的人，我不会拿感情开玩笑。你刚才就是拿感情在开玩笑。哎，大家成年人了，别那么小气嘛。这不是小不小气的问题，这是原则。对，我承认我喜欢你。可是当我每次靠近你的时候，你都是摆出一副高高在上、玩弄人在手掌心的样子。我不喜欢这个样子。自己
尊心受伤了？我要求最起码的尊重和平等。其实我们有很多机会能在一起，但是为什么错过了呢？因为没有尊重和平等。你要的是那种凌驾感，可是我接受不了。所以你情愿一而再再而三地拒绝我？对，拒绝你。没有尊重和平等，我情愿不要。我喜欢你，我觉得你很优秀。我知道，就像你对待宠物一样，你对我的态度就像你对待宠物很像。什么我要给你工作，我要投资你，试探我跟别的女人有没有可能产生感情。苏金，你总是对我这样，我接受不了。哎，我喂，啊啊！怎么了？啊，疼疼！没事，你不用管我，你去叫阿姨，让她过来扶我就行了。你这时候装什么话？怎么不，我是好人是坏人都要被你说啊？那我干脆做坏人就好了。动得了吗？动不了了。你干嘛呀？哎，你干嘛？我是坏人，你是很讨厌我的。还有，我是坏人，你救了我，我也不会感谢你。你再说一句话，我就把你松手了，信不信？把我放这儿啊，那一会儿我爬上去啊。我帮你上去。哦。哎，你别动。药箱在哪儿？在那个出门左手边第二个柜子。那我先去拿啊，你别动啊，烫好了。我可能会用点劲儿啊。你稍微忍一下。啊。忍一下，忍一下。干嘛？我给你盖被子。你都盖到我脸上去了。我肚子饿了，叫你们阿姨做早餐。你是不是想摸我？
我手上全是油，我擦你脸。你又干嘛去啊？喂，我一会儿怎么下去啊？你自己下来。我脚疼。丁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检查你是不会写的。这份检查我没法写。为什么？因为在金盛这件事情上，无论是护盘还是之前的决策，都并非出自我本意。但是你赚了钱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你不能金盛好的时候你每天乐着数钱啊，现在情况有变化，你就翻脸不认账，这样做是不是不地道啊？在这期间我几次都想退出，可你每次都拿青山水湖的事来威胁我，你这么做好像也不太地道了。小袁啊，你的确有卓越的判断能力，也有赌的耐心和勇气，我就是在青山水雾这件事情上发现了你的才干。丁总，可千万别担心那事儿。哎呀，都怪那时候我太年轻了，实在没想到这是一把要命的双刃剑。所以你培养了一个方玉斌，你是不觉得自己不太干净啊？是的，丁总，我真的不想再这样下去了。最近我看到方玉斌在忙他的天使轮投资项目，说实话，那些项目十有八九都是不靠谱的，但他依然做得热火朝天，说明他没有被这个行业所污染，依然怀着这份热情。我看我这一辈子是再也享受不了这份感觉了。所以我经常在问我自己，我当年这第一桶金赚得开不开心？说实话，当时我肯定是开心的，可现在回想起来，那简直就是一场噩梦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次你不准备帮我？永无休止。我看得很清楚，欲望这个东西是个无底洞。丁总，你也绝不会收手的。检查必须写，我们可以谈谈条件，你写检查我放你走，你可以选择辞职。丁总，你的意思是我帮你顶完最后一次雷你就把我扫地出门是吗？哼，我可以放你走，但最后一次你必须帮我。我至今还保留着当年你坐庄的全部资料。来看大屏幕，昊辰影视的投票结果是20%，金盛电子的投票结果是70%，10%的弃权。这第一笔增资将投放到金盛电子。谢谢各位的支持。我们金盛电子未来需要你们多多支持。谢谢谢谢。哎，苏总，先走了。哎，妹妹。只是一笔投资款嘛，还有第二笔、第三笔，来日方长。恭喜你啊，拿到第一笔退休金。什么意思？退休之前拿一笔退休金不是很正常的吗？国家福利啊。你咒我？轮不到我咒你，这是自然客观的规律。得了吧，就是内心当中羡慕、嫉妒、恨。最好让我嫉妒嫉妒你，不然每次都是你嫉妒我，这个游戏就太无聊了。你给我等着，别让我抓到机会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是故意的。没事吧？
没事，让你看到家丑了。老丁啊，你看看，这是袁瑞朗写的检讨书。他这明显是冲着咱们两个老家伙的嘛，他不服气是不是？他这里面好几条都是直接在影射我。就算咱们俩在公司不是特别好，但是他也不能这么搞吧？这要是让股东们和客户们看见，他们会怎么想？哎呀，你总得让他发发火吧？啊，大家都知道，这封检查一旦发出，他上海总经理的位置就必须让贤了。上海公司是袁瑞朗一手搞起来的，是我荣鼎业绩最好的分公司，我理解他，你消消火。最近啊，上海公司是问题不断，我听说袁瑞朗手下的那个投资部的总监也被京深撤了职。哎，我就纳闷了，怎么上海荣鼎和京深就那么相生相克，相爱相杀呀？云鹏啊，你还有心思开玩笑，说明我们大家心里都清楚，只不过是走个过场。你别来这一套啊，这次可不能走过场。现在京盛集团的情况是那么微妙，那么复杂，我如果不找一个合适的团队把上海的这一摊事儿给接过来，可能对整个咱们荣鼎都是不利啊。你已经有了上海公司总经理的人选了吧？老丁啊，我这是卸掉了自己的左膀右臂在帮你啊。哼，我已经和几个股东都商量过了，他们也都同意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就是花子贤被抓的那一天。云鹏啊，你真是用心良苦。你别怪我，如果袁瑞朗能够帮你承担责任，上海公司的这个总经理需要我去指派吗？你说对吧？上海欢迎你。哎，进来。第一次发现这个房间的风景这么好，以前也经常来，只不过站的位置不一样了，看到的东西也不一样。那恭喜你。我其实就是个代理，屁股还没坐热啊。我就得走了，跟你说实话，我真不想当这个代理。功劳都是下一任的，得罪人的事儿都得我来。任总，还是汇报汇报我的工作吧。我现在对那种小型的投资创业项目特别感兴趣，别的同事也不愿意做，全都交给我吧。方总，京盛这个项目赚了多少钱？任总什么意思？小型天使轮项目就像是甜品，你一定是正餐吃饱了才选的甜品，对不对？
燕总，你误会了，荣鼎的每一个项目分红比例都是公开的。如果燕总想知道的话，可以去查一下。我现在只不过是换了一种投资思路，我觉得可以挑战一下。哟，看来金盛项目的乾坤很大嘛。方总监介意透露一下吗？金盛这个项目，目前丁总还没有下最后决定。在任何情况下， 我都不会说的，除非金盛的下一个负责人是燕总你，我一定知无不言。行，没关系。但是天使轮的项目你真的做得惯吗？米其林三星大餐吃多了，突然换到山间野菜，你心里不会有落差吗？米其林也好，山间野菜也罢，主要是看食材。米其林大餐有大厨掌勺， 品质有保证，山间野菜有根基，只要厨师好，也一样好吃。行，纸上谈兵的确很容易，但是回到现实，你看看，之前来我们办公室的那些人啊，整个满嘴跑火车，胡言乱语的，拿一张 PPT 就想骗我们公司的钱，这种项目 我们公司是不会投的。燕总，其实，在很多时候，你口中所说的满嘴跑火车、胡言乱语的人，他们未必就是神经病。就比如说，回到20年前，谁又能想到自己在家里就能买到自己任何想买的东西？行，我们就拿淘宝举例，马云的确是成功了，但他是唯一成功的那个人，他背后倒了多少人？ 还有多少机构为了那些不靠谱的梦想烧了多少钱？这不正好吗？这就轮到我们荣鼎发挥实力的时候了。我们做过那么多成功的案例，这就说明我们有很成熟的经验和能力，还有敏锐的判断力。行，啊，就算100个项目里面，我们挑中了一个成功的，那还有99个呢？你想想。 我们外滩金融中心BFC，办公室每天有99个胡言乱语的神经病在我们这边晃呀晃呀，这场面有多壮观啊！于斌，你听我说，你的眼光我是相信的，我也支持，但是那些来的年轻人，他们的素质不能保证啊，而且我们这里投研部的同事，每天见到那么多神经病在这儿，怎么办过？ 要不这样，我支持你的想法，但是你换一个办公场地，你就换到大堂一楼。你来把关，如果真的有好的，再到我们33楼来。你觉得怎么样？燕总的意思是，所有的小型创业投资项目，都搬到一楼大堂。 你觉得如何？没问题，我觉得挺好的。行，莎莎，燕总，马上安排一个办公桌放到大堂一楼，给方总监。现在去办。好的，燕总，那我先收拾去了。 方总监，你收拾东西去哪儿啊？我暂时告别这里，去楼下办公。楼下？对啊，我承包了公司所有小型创业投资项目。燕总嫌这些创业者们来来回回太吵了，所以就把接见他们的任务搬到楼下大堂去了。方总监，你承包这些牛鬼蛇神干嘛呀？这项目都是大浪淘金，没什么油水的。所以，你是不会跟我一块去了？ 啊，我也要去啊！啊，不是，方总监，我这儿还有个小项目。林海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
好。严总，进来，坐。明海，刚才方总监找你谈话了。啊，方总监让我下楼陪他工作。那你愿意去吗？严总，您可别逗我了。整个办公室应该没有人想去大堂工作吧？都被赶出公司门外了。想不想玩个游戏？啊？莎莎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严总，你去投研部调查一下，有没有同事愿意到大堂一楼跟方总监一起工作的 ，support 方总监工作。好的。敢不敢打个赌？啊，我觉得除了刚来的实习生，其他的人应该不会。那可不一定。你有没有在办公室喝过酒啊？啊，没有哎。过来。啊。谢谢。坐。哦。你看看这窗外的风景，上海的外滩。你再喝口这酒。有没有觉得很爽？是。过来帮我吧。工资和奖金分红上调15%，以后如果我不在荣鼎出差的时候，你就是这儿的大管家。多谢严总抬爱，我一定不负众多。这种大话和套话就不要跟我说了。其实我这个人是很随和和变通的，只要你好好干，一切好处都是你的。谢谢师兄。